爸爸又打呼噜了，好吵！我刚洗完澡，准备美美睡一觉呢。天天打呼噜，摊上这么个爹，心里那个气啊！宝宝不开心，翻白眼，让不让人睡了？看来只能用魔法打败魔法了。行，咱俩都别睡，我也给你制造点音乐。还别说，后面老爸真的被吵醒了。